诗歌来到开始圣诞节的崇拜，让我们同心低头祈祷。Let us bow our head as we worship our Lord in this Christmas. 全能的上帝，为了你对我们的慈悲和怜悯，我们这一班卑微的仆人来到虚心的向你献上感谢。我们赞美你，因为你创造了我们，保守了我们经过这个的疫情，并将今世各样的福气赏赐了我们。我们特别赞美你无比的大爱，是藉着主耶稣基督的诞生要拯救世人，并且赐给我们救恩、永生和荣耀的盼望。求主使我们不单止在口头上，更在生活上奉献给你，一起来到服侍你，一生行在圣洁公义的事上。这些都是靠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祷，阿们。